我要赚钱养活自己。去当洗碗工赚点小钱。去搬砖赚点小钱。去扫地赚点小钱。好可怜的狗狗。把狗狗养得健壮，可以赶跑坏人。我努力学习，找到了一份好工作。换个好点的桌子。买个沙发。换个好点的窗户。换个好点的地板。装修一下墙壁。换个好点的门。以后出行更加方便了。给宝贝买点珠宝。给宝贝买点首饰。给宝贝买点衣服。换个豪华的地板。你没钱了，你可以滚了。宝贝，原谅我。滚。